说完了吗？说完了，老娘我现在就走人。好啊，你走也不是不可以，合同上有规定，你要是现在走，违约金500万。赔就赔，你以为老娘我还不起啊？放心，明天就还给你。站住，难道你就真的想拿你父母的钱来还你欠下来的钱吗？不就一个月的时间吗？一个月拿去父母辛辛苦苦挣的500万赔给我，值得吗？这么看来，你只是个寄生虫罢了。阮青薇握紧双手，知道安德鲁这是用激将法，走到安德鲁的面前，突然朝安德鲁笑了起来。好啊，我不走了，不就一个月的时间吗？这一个月你尽情报复我没关系啊，一个月过后我们两个就不相干了。好啊。另一边，安小姐，把你昨天整理的资料拿给我。安小暖听到，连忙抱着资料走进樊玲的办公室。经理，都在这里了，我还把他们里面重要的东西记下来了。出去吧。是。等一下，经理还有什么事情吗？去，给大家买杯饮料。是。最后，安小暖又马不停蹄地去帮大家买饮料。安小暖走到苏艳艳旁边，拿给苏艳艳一杯咖啡。苏艳艳看着安小暖，趁安小暖不注意，伸脚突然绊倒了安小暖。哎呀，你怎么了？怎么这么不小心啊？李晴晴看见安小暖摔倒，连忙跑过去把安小暖扶起来。苏艳艳，你有病啊！小暖好心好意的给你买喝的，你这样对她。我说李晴晴，你可不要乱说呀，我根本就没有对她做什么，是她自己不小心罢了。你有好了，晴晴，我没事。李晴晴看着安小暖不想追究，就只能帮安小暖擦一点药膏。这时，樊玲兴高采烈地走出办公室，脸上还带着笑容。大家先把手里的工作停一下。经理，有什么事吗？今天下午，总裁要开我们开发部的会，大家一定要打起12分的精神，知道吗？要是敢给我出一点岔子，我饶不了你们。安小暖，等一会儿吃过午餐，你就把开发部里里外外全部都打扫一遍，不能有任何脏东西。那个经理啊，小暖的腿受了点伤，我帮他一起做吧。您还有别的事？如果连这点事情都做不好，还能做什么呀？好，我去打扫。那就好，大家做好准备。安小暖坐在自己的位置上喝了口水。小暖，你腿上的伤没事吧？我没事。我们一起去吃饭吧，吃完饭你再打扫。嗯。随后，安小暖和李晴晴并肩朝食堂走过去。